时候我唱着童谣，装着行李，像水溃了放鞭炮，空气里有年夜饭的味道。大人给的压岁钱不多不少，刚购买玩具和新学习的书包。如今我住在大城市，有了车有了房，却满是无休止的烦恼。没时间思考，没勇气祈祷，和各种不相干的人在各种地方无聊。这城市越来越小，大白天越来越吵，你爱的人说不定哪